这个床真的很大，以后你睡左边，我睡右边，宝宝睡中间。老公，你看，弄一弄，还真的有点家的样子了呢。以前你忙起来总是不好好吃饭，以后我要每天给你做大餐。亲爱的，都好久没有一起吃过饭了，平时你总是忙呀忙呀，我感觉都快记不得你的模样，我好想你。今天是你35岁的生日，是不是自己都忘了？
小鬼还排座。天干物燥，小心火烛。防贼防盗，闭门关窗。大鬼小鬼排排坐。天干物燥，小心火烛。防贼防盗，闭门关窗。大鬼小鬼排排坐。天干物燥，小心火烛。防贼防盗，闭门关窗。大鬼小鬼排排坐。天干物燥，小心火烛。防贼防盗，闭门关窗。这么着急走，都不坐坐的吗？知不知道这个家对你来说到底算什么？好啊，别走。
千万不要被抓到哦。